驱邪十连招猛攻郭德纲。这两天许久没有动静的曲协突然发布了一则倡议书，文中的内容可以说是直指德云社命脉，就差直接点名了。这又是怎么一回事呢？相声界如今最受观众喜爱的相声社团当属德云社，不仅班主郭德纲拥有不俗的实力，就连他的徒弟也是为德云社撑起一片天，成为德云社的得力干将。尽管现在德云社的不少演员深受观众喜欢，但是因为演员太多，就导致有些演员的素质难免不高。况且近些年德云社也没少犯过错，之前有些演员还曾因为在台上说一些不当的话题，被文化部门的监督人员当场叫停演出。而最近曲协发布的倡议书让不少网友觉得是在内涵德云社。倡议书中的内容主要是针对如今相声行业暴露的一些问题，有不少民间相声团体在表演时做出不当的举动，引起了网友的争议。也是因为这些团体损害相声界声誉的事情，曲协才发出了倡议书，而且仅十条的内容让网友不禁调侃，就差指着鼻子说给德云社听了。倡议书直言坚决抵制封建陋习，比如三年学徒两年效力，以及以师门家法为大清理门户，这些具有江湖色彩的陈规陋习，并且称推荐封建礼法这些是旧式班主制，并不是真正意义上的尊师重道，而是在开历史的倒车。这句话明眼人都能看出来说的是德云社。郭德纲自己就曾说过一些三年学徒两年效力以及逐出师门等话，而除了这些之外，倡议书中还表示要坚决抵制一些恶俗粗俗的表演。曲协也是直言，相声如今深受观众喜爱，但是不能用一些三俗的方式来取悦观众。许多相声演员喜欢在台上说一些伦理哏，以及一些脏口和突破道德底线的，在倡议书的最后还专门提出坚决抵制歪曲事实恶意炒作，并且还散播一些不实言论来诋毁他人，通过哗众取宠的方式赚取流量。这句话也不知是不是在暗指德云社如今那些拥有不少流量的相声演员。而曲协这个倡议书之后还专门被人民日报给发布出来，显然对于曲协对相声行业的建议，人民日报也是非常赞同，但是这些要求却打在了德云社的软肋上。况且德云社龙字科的徒弟还没有正式拜师，曲协却提出这样的倡议，也是不知道郭德纲还能不能收徒。我信你个鬼，你这个糟老头子坏得很。郭德纲的相声来源于小剧场，所以有很浓烈的草根气息，也就是一些俗的东西在其中，因为这些会跟普通群众贴切，观众们也需要这样的演绎。但是这些俗的东西在一些主流相声演员里就是低俗，不是通俗。有一次姜昆在媒体前面说郭德纲道德有问题，两个人就这样结下了梁子。而何为主流，何为非主流呢？其实老曲我认为这其实是一个不存在的群体矛盾，毕竟行业蛋糕就这么一点，当然掌握资源的几个人先吃，吃完之后剩下的才会轮到其他人，资源越是紧缺就越是显得关系重要。但当年爆火的郭德纲受到了很多人的追捧，一枝独大就遭到了很多同行的嫉妒，显然是砸了不少人的饭碗。所以姜昆公开吐槽郭德纲，让很多媒体怀疑姜昆是不是在蹭热度，两个人也愈演愈烈。郭德纲在自己的相声里讽刺姜昆是太监，说太监的目的就是为了能够接近太后。姜昆听到之后便对郭德纲的相声产生了质疑，曾经发言不明白郭德纲的相声问题这么多，道德伦理上有问题，为什么这么多的人还是喜欢他。在那之后，郭德纲的相声中就一直有同行挤兑的梗，可以说郭德纲一路以来也遭受了很多同行的暗算。而在2006年的时候，姜昆便联合相声界的很多同行发起了抵制低俗的倡议书，主题是抵制低俗、庸俗、媚俗的三俗现象，暗地里指的就是郭德纲。其实闹得沸沸扬扬的反三俗本来跟相声界没有什么关系，是国家来反对领导干部奢靡之风的政策。但是郭德纲不是软柿子，他不甘示弱，奋起反击，竟然还创作了一个新的相声作品《我要反三俗》。这反讽的手段塑造了一个内心肮脏但满口仁义道德的小人物形象，利用各种荒诞的理由给人罗列罪状，达到不可告人的目的。郭德纲强调了相声的娱乐功能，并且揭露了同行的虚伪形象，作品一时间成为了坊间的热议话题。其实这个相声现在看起来也是十分有意思，但是以姜昆为首的同行并没有闲着，一直通过各种的方式制造事端。在2006年到2010年这5年期间，
德云社一直都处于舆论的漩涡之中，负面新闻不断，但每一件事情的背后其实都有着非常明显的人为操纵的痕迹，目的就是为了扳倒郭德。天哪，麻了个字的故意再次将矛头指向饭圈，蹭蹭某民营相声社团粉丝，喜欢恶意制造事端引发对立，好嘛，借大帽子扣的。可是据我所知，正是跟阁下您关系密切的一位人物，就在前几天冒充钢丝堵截封场所住，并透露两人对话，此人还说是专门为马字的提供素材。哎，这事儿你不想解释解释？第五，麻了个字的这回给我们带来了一套全新的理念，那就是艺术团体上演就是割韭菜。我的个天哪，你这是在质疑我们执行了多年的既定国策是吗？把正常的市场商业行为定义为割韭菜，你这样会让人怀疑你那个智商哎是转基因的。我建议阁下找一个荒山野岭砍柴居下，建一个小茅屋，从此男耕女织，自给自足，不与任何他人进行物质交换，这样你这一辈子也不可能被割韭菜。还割韭菜，我看呢，这就是出生的时候忘了割脐带。你关键是你拿这证以后，你哪儿挣钱去？对，对吧？你说何云伟拿了那个证了，一级演员了，你没作品，没有事，对，没有什么事业文心的，没有用啊。嗯，你得演出来，就简单说，你得干活才有人给你钱。是，你国家特级没有用啊，你不干活谁给你钱呢？对吧？你说我就是拿着这本儿，我就能吃下来了，那就纯属搞笑，你知道吧？他们所以说有时候姜昆这个也是小心眼子，你知道吧？嗯，他这实际上他大度点儿，嗯，跟马季似的。哎呦，有郭德纲就这相声就好了。他要像那样的话，反而人家倒佩服姜昆，是，对吧？你跟他对着干，我就死磕你，磕不过人家。咱就说了，现实就这么明确。你现在岁数到了，就刚才咱说那个，你七十多了，是你跑不了，走都快走不了了，你跟人家四十多岁、三十多岁怎么比啊？没法比了，对吧？对，你底气也不如人家了，是，对吧？而且你看郭德纲，我现在看郭德纲跟于谦这俩人一出来，你甭跟他们说，我就看着有点想笑。那郭德纲一脸的那坏相，是吧？于谦那假憨厚，那郭德纲那一脸坏相，那眼珠子一转，哎，人家这就都能逗你笑，到位了，到位了，那真是演员。我不用别的，我就肢体一动，你就都想笑。也是，是不是？他不一样了就，差的不少呢，你知道吗？哎，这是嘛情况？以后这文化不够，还不配听相声了？相声行业榜一大哥姜老太公说了，听有文化的相声才是观众的标准，这可要了亲命了。这以后听相声去，买票之前还得先背两段《资治通鉴》，然后扫码验证学历，并分别通过奥数和雅思考试，再写一篇不少于一万字的古汉语文学漫谈，最后才能领取高雅相声欣赏许可通知书。当然了，如果你是鲁迅文学奖或茅盾文学奖获得者，有可能获得免检，直接盖一蓝戳合格进场。也就是说，今后听相声将彻底成为高端精英人士的专属娱乐，只有这样，相声才能走向国际艺术殿堂，冲击诺贝尔相声奖、奥斯卡最佳逗哏奖和最佳捧哏奖，创建国际曲联，设立全球相声联赛和相声世界杯金菊花杯，将葡萄皮儿吐向世界。姜老太公，你们说了还是对，我们所有人确实都应该好好学习文化，但是我们学习文化的目的是为了让我们的生活更加富足，让我们的国家更加强大，让我们的未来更加美好，不是为了听你们主流那个破相。关注我，每天都有不一样的精彩。